你叫丁隐，是六星之子，赤魂石的天然容器，身不守护苍生的大人。我赐你名为无心，就是要告诉你，你的每一天每一刻都是为了复仇而活。如果办不到，你的生存就没有任何意义。我是邓乐琴，因为我有血。 掌门跟我说过，我要为天下人保护赤魂石，我为天下又有谁能为我？不要跟我说天下苍生！ 他们是生是死，与我何干？你背叛了师门，背叛了亲人，甚至连一条后路都不留给自己，这值得吗？你在我心里点亮了一盏明灯。 靠近一看，那里确实是我想去的地方。正邪往往只一线之隔，一切皆因爱而生，因爱而灭。一步踏错，终生悔恨。宗主，无形的命是你给的，就算你要杀了我，我也绝无怨言。 我心只是不希望你有幸远生。赤魂石要我癫狂一世，我偏要给他一个天下太平。爱恨两相难，正邪一念间。